咳嗽，因为过敏性咳嗽嘛，这个如果说不停咳，人会很难受的哈。我们有一句老话叫“人有3件事不能隐瞒啊，就是贫穷、爱还有咳嗽，对吧？那么如果咳嗽这件事儿你控制不好的话，会很难受的。比如说，领导开会，你在底下控制不住，老咳，这个会秩序会影响。那么如果你跟别人说话的时候会在咳，那么别人不知道你是过敏性咳嗽，以为你是得了什么传染病，对吧？那会躲着你，这样的话你社交这块也会受到影响。那再有一个呢，这个过敏性咳嗽很多夜间会咳得比较厉害，那夜间咳嗽的话会影响我们睡眠，那这个休息不好，那么第2天的注意力啊跟工作效率肯定都要受到影响啊。当然还有呢，就是过敏性咳嗽如果不去治疗，它可能真的会慢慢又往前发展了，会变成哮喘啊，甚至于是说往后发展的这种慢阻肺啦、肺气肿这样的问题。它可以是认为是一个疾病一串疾病的一个中间的一个环节的一个表现啊，它可以引起我们当下的很多诸多不适。再一个，它可能会往下一个更重的疾病去发展。